今年也不知道咋的了，这珊瑚菌咋这么多呢？真漂亮，焦黄焦黄的。哎，这玩意儿炸酱吃好吃啊！就这样，猴头跟我长毛乎的，这样海呀，300曝光了，看，真漂亮。这猴头太美了，这家好不？它的头发现在好像没长太长，但是这种毛茸茸的一样好吃。看着没？这小玩意儿我刚才走过去的时候我就没发现呢，回来前一瞅它在这趴着呢。你瞅这小胳膊像个胳膊呢，哎呀，哎呦，能不能看着这个根根立的头一样？哎呀，跟那胡茬一样，太好了，真的，是不是？嘎，这样猴头，今天雨水有点多，有点饱。哎呀妈，这也是猴头崽子，这家也是啊。咱们先给它请下来，哎，请下来，看看这小头发啊，根根立，真好啊。这玩意儿回家熬汤啊，熬点那个排骨汤啊，然后再给它炒肉吃，嘎嘎香。这玩意儿极品鲜，哎，这味道。